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今仔日是2023年5月初2。今仔日的经文是诗篇100篇，以西结书34章23节到31节，希伯来书13章20节到21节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三角分享的主题是“我是主羊”。主日的信息，咱分享到各样的人的工作，以及圣神的工作的目的，就是要互人自集做一伙，毋是要互人来分散。咱所引用《使徒行传》第2章42节到41节，以及《约翰福音》10章第1节到第10节，讲到这个羊圈的这个譬喻，甲耶稣基督讲，伊家己就是这个羊条的门，并且是唯一的门。经文安尼讲到，安尼耶稣佮对因讲：我心中甲恁讲，我就是羊的门。凡伫我以前来，拢是贼，是强盗，羊毋听因。我是门，迄个对我入来必然安全，并且通进出，佮会找到草场。所有对这个羊条的门进入的，拢是属伫耶稣基督的羊。以前牧师伫学生团契的时代，常常唱一首校园的诗歌，内底一首诗歌叫做《我是主羊》。歌词是安尼写：主带我到青草的地，安歇伫迄个溪水边。黄昏的时，主甲我一路同行。牧场顶悬，既然是属伫主的羊，拢真勇壮。我是主羊，青草地。四面山谷，溪水边，高山峻岭，黄昏时，有主甲我同行。黑暗暝，死荫山谷，路崎嶠，高山峻岭，一步一步对主行。主带我到青草地，安歇伫溪水边。黄昏的时，主甲我一路同行。牧场顶悬，凡是属伫主的羊，拢真强壮。我是主羊。我是主羊，是一个告别，也是一个决志。亲像耶稣基督伫约翰福音10章所讲的。只要是进入伫伊的门的羊群，就拢通随伊来进出，并且通找到草场，袂致到欠缺。也亲像歌词所引用的诗篇23篇所描写的同款，军队着各样的人的骹步，就必会当找到水源。找到草场，得到稳定，无致到欠缺。属伫主的羊，拢真强壮。这是约翰福音第10章第9节，耶稣基督所讲的。伊讲：我是门，迄个对我入来，必然会得到安全，并且会当出入，会当找到草场。也是耶稣基督伫路加福音15章提到着迷失的羊的譬喻中间所讲的，其中一只迷失的时阵，各样的人就将99只迄个无需要悔改的羊群放落去。无需要悔改，咱会当来甲伊当作是无需要特别照顾。真强壮，真稳定，真会当互主人放心的羊群。属伫主的羊，只要跟对主，
因袂记军队其他诶人，因为因毋捌伊。咱拢知影圣经中间所咧讲诶羊群，时常是代表以色列人。各样诶人就是上帝所差派诶先知、仆人，也是上帝本身就是大牧者。亲像以色列先知也安尼讲，我要赏赐互因一个亲像我仆人大卫安尼诶君王，做因诶牧者，牧养因。我上帝要做因诶上帝，亲像我诶仆人大卫安尼诶君王要统治因，我就安尼宣布啊！我要甲因立约，保证因安全。我要除掉境内凶恶诶野兽，互我诶羊会通安全伫牧场顶悬食草，伫树林内底歇困。我要祝福互因，互因伫我诶圣山周围来定居。我要伫迄个所在来祝福因，照时来降雨，果子树会结果子。田园会出五谷，人人拢将来伫家己诶土地来安居。当我暂停我子民诶锁链，对落嚟者诶手中来投放因诶时阵，因就知我是上帝。列国无搁再来甲因抢劫，野兽也无搁再吞食因。因将来要安居乐业，无受到任何的恐吓。我要将肥软的土地来赏赐互因，因的境内无搁再有饥荒，列国无搁再侮辱因，人人拢会知我上主以色列的上帝甲因同在。因是我的子民。我至高的上帝安尼宣布啊！恁是我的羊，是我草场的羊。恁是我的子民，我是恁的上帝。至高的上帝安尼宣布啊！跟对上帝的人就必然得到上帝的保守。亲像羊群跟对各样的人，就要得到青青的草埔、静静的湖水，一定有平安甲我三甲地地。听做上帝的羊群，是因为咱会通领受到耶稣基督的救恩。希伯来书安尼甲咱讲，上帝已经互咱的主耶稣基督对世个活，伊凭着耶稣所流的血，印证着迄个永远的约，互伊成做羊群的大牧者。愿这位赏赐平安的上帝，伫恁所做的逐项的善事顶悬来成全恁，互恁会通遵行伊的旨意。愿伊借着耶稣基督伫咱的心上成就伊所欢喜的事。愿荣耀归伫基督，世代无穷。阿们。咱咧讲这是上帝的应允嘛好，其实搁较会当讲这是上帝的保证，因为彼得甲咱讲，无有别个真教。伫这个世界顶悬有济济的宗教，但是并无有任何一个宗教的经典提到着这个国外救恩。咱真明白，人拢是有限的，人无可能因为家己有所成就，就变成做神明啊！就算是去互人雕刻成做迄个偶像，伊嘛无法度去照顾所有的人，亲像各样的人照顾羊群共款，因为自身难保。所以基督徒
只有追求迄个真诶信仰，追求耶稣基督诶救恩，就来进入上帝诶羊巢内底，安尼人才会当真正得到救。诗篇100篇，全地啊，着对上帝来欢呼，着欢欢喜喜来敬拜上帝，着唱俄乐的诗歌来到伊的面前，着知上主是上帝。伊创造咱，咱属于伊，咱是伊的子民，是伊牧养的羊群。着用感谢进入伊的门，着用颂赞入去伊的庭，着感谢伊，称赞伊的名。上主至善，伊的慈爱线到永远，伊的信实线到万代。感谢上帝拣选阮来成做你的羊群，互阮有机会来跟对你。求主帮助阮尽心来跟对，伫尾后会当互你来分伫正平，进入伫你的国度。感谢祈祷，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求，阿门。